马克杯是如何转印的呢？随着日新月异的技术进步，马克杯的转印技术非常多元，常见的热转印、热升华、水转印、贴花纸，甚至直喷印刷都能印制。今天就跟着一生一同认识五种马克杯转印技术。一、热转印，借由专用转印纸上加热加压，把磨料转印在杯面上即可完成转印，还能印制出烫金、烫银等不同的特殊效果哦。二、热升华转印，将热升华墨水印制的转印纸加热加压，把墨水印在有涂层的马克杯上，这种转印技术效果细致清晰，色彩鲜明亮丽，图案也较不易脱落。三、贴花纸，透过平印的方式，将图文先印制于专用胶纸或塑料膜上，透过加热加压把图文转印至马克杯上，同样不易褪色，也适合大量印制。四、水转印，又称为水转移贴花纸，先将图文印制于预涂水溶性胶特殊纸上，将纸张浸水泡湿后把图文转印至马克杯上，如同纹身贴纸一样。五、直喷印刷， UV 直喷印刷是直接将油墨印制在马克杯上的技术，这种方式耗墨量较低，颜色也更精准，适合批次印制需求。透过以上五种方式的介绍，大家是不是又更认识马克杯转印了呢？希望能借由今天的影片，帮助大家印制出成品满意的马克杯哦。一生成立超过20年，拥有丰富的专业经验，提供大型工业用机台及小型创业的个人用设备，包含 UV 直喷机、雷射雕刻机、热转印机等印刷设备，拥有专业售后保护团队，提供免费线上设备咨询服务，任何数位印刷设备需求欢迎找寻 MIT 品牌一生免费服务专线 0800-520-005。